早上起来录的时候呢，忘记了开相机，所以呢，今天是星期几呢？我再来一次。北京时间7点28分，今日星期一。哎，梦想成真，不要忘喽！别打了！哎，气死我了！拿2瓶，简单洗一下，是有机的，随便洗一下就好。生菜我要得买有机的，天天吃不咋熟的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烧焦了。开小火，放个导热板吧，火力缓一缓。7点32，起床了，多多啊！今年的夏天气候有点异常啊。哎，蹲屁股起床。哎呦，你这都去了？1、2，跳。这就昨天抓的小龙虾全死了，然后这个5只柳根还活着，一会儿带学校去给墩墩班级观察小动物。然后再把这个洞撑开，哎，就这么神奇。这个不知道哪儿买的，链接好像也没了，大概是买了7、8年了。整点甜面酱，拿个小叉子。就我们昨天钓的5条小柳根儿，走喽，又去学校了是不是？7点55，还行，有5条，4条，5条，我看的就是4条。哎，这是什么呀？墩墩钓的鱼，好不好？小三的啊，好了吗？时间不够了，不要梳那么复杂。拿这个，牛奶必须喝一半啊！喝牛啊，不行得喝。加点后不喝哪行？都长不高了都。行。刚进去呢。又买，放下树啊！对，去吧。唉，有一车。走了，拜拜。